今天才知道，原来家里吃完药以后，剩下的这个外壳不要再扔了。其实呢，用个剪刀这样把它剪开以后，使用价值立马翻倍，真的非常好用。大家以后就不要再扔了。首先呢，就是用这个剪刀，先把这个外壳后面这个硬纸片给它先挑出来，然后呢，用剪刀把它给剪下来。剪下来之后，然后这一片是比较大的，用不了这么多。用剪刀给它先修剪一下，剪个长条出来，用一点就够了。就这样给它剪成这样就可以了。我们用它就可以修好家里坏掉的这些 LED 灯。首先看啊，先把这 LED 灯给它先通上电，来看一下，它是不亮的，已经坏了。首先呢，把它先拧下来，然后呢，在这个灯周围一圈给它按一下，就可以把这个灯罩给它抠下来。打开之后，像这种 LED 灯啊，上面灯珠非常多，只要有一个灯珠坏了，它都会不亮的。首先先找到坏的这个灯珠，就这个坏掉之后呢，首先啊，先用一个刀片把这个灯珠外面这层黄色的这种东西给它刮掉，让它露出里边这个金属这部分。就这样刮干净以后，然后呢，找一个电工胶带，还是一样啊，用剪刀剪下来一小块，剪下来之后呢，然后把刚才药外壳上面弄下来这个铝箔纸给它粘在胶带的中间，这样粘好之后，然后呢，把这个胶带给它再粘到这个灯上面。要对准啊，粘的时候这个铝箔纸啊一定要对准这个灯珠。这样对好以后，就这样给它粘上，粘牢固。如果没有这个胶带呢，其实啊，就用胶水也可以啊。最主要的就是把它给粘在这个坏掉的灯珠上面就行。这样粘好之后，然后呢，我们把它来拧在灯口上面，来看一下啊，非常简单。来看一下，这个灯就亮了，是不是就修好了？方法呢就是这么简单，看到没有？是不是非常容易修灯，是吧？所以说以后呢，大家再遇到这种吃完药以后这个外壳就不要再扔了，用它来修灯，不用弯腰表，也不需要用电烙铁，维修起来就是这么方便又好用。好，钻头坏了以后就不要再扔掉了。其实呢，我们只需要给它简单的改装一下，它在生活当中啊还是非常有用的。你看这个钻头前头已经断了，像这种钻头呢，平时我们在使用的时候啊，不管是钻木头或者是钻铁的时候啊，根本就钻不了。你看先断个木头，打这个药的时候，它一直跑偏，而且也钻不下去。像这种钻头呢，你如果把它扔掉的话，那就太可惜了。给大家分享一下它的改装方法。改装完以后啊，还是非常好用的。先把钻头固定起来，然后横着先把这个尖给它切掉，切一个平整的面。接下来呢，在它的3毫米处横着切一刀，然后呢再竖着把多余的给它切下来。另外一侧也是按照方法，先横着切，再竖着切。这样切完以后呢，给它修整一下。改完以后，这个钻头你看一下，前面是有个尖的，它可以起到一个定位的作用。然后呢，我们把它装到钻上面来测试一下，钻木板你来看，这速度还是非常快的，再也不会跑偏了。钻完以后，你看这个孔也是非常的光滑，怎么样呢？这个钻头给它改装一下，还是非常好用的，是吧？我们在墙上打孔固定膨胀螺丝的时候，如果遇到加气砖或者是空心砖的时候，这个膨胀螺丝啊，不管怎么拧，它都拧不牢固。你看我这个，它就是一个空心砖。空心墙，把螺丝刀放到里边后啊，你看里边是空心的，所以说我们在拧膨胀螺丝的时候啊，前面这节它是正好是在空心的地方，不管怎么拧，前面怎么膨胀，它都没有膨胀到实墙里面，这个螺丝啊是没有办法固定牢固的。那么怎么让这个膨胀螺丝给它固定的非常牢固呢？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好用的方法，我们只需要在这个膨胀螺丝上面给它切上一刀就可以解决问题。你来看，我们首先把这个膨胀螺丝先把上面这个螺丝杆给它取下来，然后呢，我们找个尖子钳子把这个膨胀管给它夹住，夹住了以后，然后呢，我们把它放在这个位置，用切割机把这给它先斜着切一刀。安装起来以后就这个样子的。我们拧这个螺丝的时候啊，它就会变成前头膨胀，你看这样呢是膨胀非常大的，所以啊，固定的时候就非常牢固。在这儿呢，我可以用这个木板给大家来演示一下啊，这个它就相当于是一个空心墙。我们使用的时候，把这个螺丝给它塞进去，然后呢，我们就开始拧这个螺丝，越拧它里边就膨胀的越大，然后呢，它就越牢固。用这个方法呢，固定一些
不是特别重的东西啊，是完全没有问题的。拆螺丝的时候没有工具，那怎么把这个螺丝给它拆下来呢？或者是有工具，扳手大小不合适，那怎么办呢？给大家分享2个非常简单又好用的方法，不用工具也可以快速的把它给拆下来。你来看，第一个方法呢，就是我们需要找一个这样的长的螺丝杆，越长越好。然后呢，接下来再找一个螺帽，把它拧在这个螺丝杆上面。这样你看啊，拧到这边之后，然后呢，把它放在这个螺丝上面，把这个螺母呢再往里面拧。这样你看，把它拧完以后，就可以用它来拆螺丝了。不管是拆螺丝还是安装螺丝都非常好用，你看是不是？这是第一个方法。第二个方法，如果没有这个螺杆怎么办呢？其实也可以用这个大的扳手给它拧下来。需要呢先找2个铁垫，一般这铁垫也很容易找到，是吧？你看，只需要把这个铁垫给它塞到这个螺母上面，这样呢再来拧的时候就可以了。你看，不管是拆还是安装都非常方便。怎么样的这个方法非常实用，是不是？把它分享给你。废旧的电饭锅里面还有一块神奇的磁铁，就是因为它特别特殊，所以说啊还有一个特别好用的功能。把它拆下来以后，你看这外壳是个金属外壳，是铝的，这样是直接不吸的。所以说呢，找个钳子先把这外壳给它拆开，让大家来看一下里边这块磁铁它到底啊有什么神奇之处。把这个拆开之后，然后呢这块磁铁还在这个里面，还需要接着再拆，然后把它拿出来以后，你看这个黑色的就是磁铁，它可以吸在钳子上面，然后把这点金属外皮再给它抠掉。看着它和普通的磁铁没有区别，但是呢它的区别太大了。我给大家做个演示就明白了。先把它放在钳子上面，给它加下热来看一下。像普通的磁铁烧到100多度以后啊，磁性就永远消失了。而这块磁铁呢，加热到103度以后，它也会消失。但是呢，等它冷却了以后啊，它的磁性就会恢复。你看，现在加热完以后，磁性已经消失了，是不是？等它冷却完以后，再来测试一下，你看现在这个磁性又恢复了，又可以吸到钳子上面了，是不是？非常神奇，是吧？我们可以利用它这个特性制作一个温控开关，在生活当中啊非常好用。不用打火机，用点卫生纸也可以快速的取火。这个方法呢，非常适合一些喜欢户外野餐的朋友。假如打火机坏了，或者是没有气儿了，那么就可以用这个方法，简单又好用。首先呢，把卫生纸先撕下来一段，然后呢再找个盆儿给大家来演示一下。首先把这个卫生纸呢先给它撕开，撕成一条一条的形状。把这个撕完了以后，然后呢把这卫生纸都给它先弄开。弄开了之后，然后再需要一个这样的镁棒。喜欢户外野餐的朋友一般都有这样的镁棒，然后再找根锯条，就这样的划就可以了。只有镁棒没有纸，那么也是取不着火的，所以用这个方法就可以了。你看，只需要锯条往上面划就行了。如果划不着的时候啊，可以先刮下来一点镁粉，把这个镁粉刮下来以后，给它先聚在一块儿，这样呢就可以更容易取火了。你看啊，只要需要还是这样划几下以后，你看立马就着了，是不是？这个方法呢简单又实用，是不是？如果光用镁棒没有纸也是取不了火的。所以说做饭的时候没有打火机，或者是打火机坏了，就可以用这个方法。在灯泡上面固定一个膨胀螺丝，它居然还有这么大的一个特殊妙用。我的很多朋友看到以后啊，都说非常实用，给大家来分享一下。你看，首先先把这个膨胀螺丝给它拆出来，把这个管呢套管用钳子给它先掰开，给它先分开，这样分开以后，然后呢给它做一下修整。做完以后就这个样子的，然后把它这样固定在灯泡上面。然后呢，这一个灯泡它是一个24伏100瓦的，然后呢再需要用到一个这样的24伏的电源，把这个电源插头这边呢接上2个夹子，把这2个夹子分别把它夹在灯泡上面，这样呢这个灯泡就可以亮了。用它可以做什么呢？你看平时家里的 LED 灯坏了，用它来修灯非常方便。先把这个灯板给它拆下来以后，然后呢把这个灯放在这个灯珠上面，这样烤就行了。因为这是100瓦的，速度非常快。你看用它修灯换灯珠非常的方便又好用。像这种维修的时候，像这种多角的芯片也可以快速把它拆下来，因为这个功率比较大，拆的速度比较快。像这些小元件速度就更快了。怎么样呢？这个方法非常实用，是吧？注意看2根硬线这样对接是错误的接线方法，容易虚接发热，非常危险。你看这样接好以后非常不牢固，容易松动，松动的就容易打火发热，很危险。那么正确的操作方法应该是这样对接，这样接好以后不用叹息，非常牢固。先把这条蓝色的线给它拨出线头，大概拨个4公分长就可以了。
然后把这条黄色的线给它拨的稍微长一些，让它一长一短。这条黄色的线给它拨个8公分长度，比它长一半。然后呢，用钳子把这条短线给它先做一个对折，这样你看对完折以后，然后呢这边让它先留出一个环儿，然后把这条长线从这个环儿里面穿过来，然后再用钳子夹住这个根部，夹牢固了以后，然后呢把这个长线一圈一圈的紧密的围绕着这个短线给它缠绕起来。这样系好以后不需要烫锡，也非常牢固，不管怎么用它都不会虚结发热，这个才是正确的接线方法。家里的钟表坏了不用花钱去修，其实呢自己花个5块钱买一个这样的表芯儿，自己换上就可以修好它。你看这个表芯儿加一块电池还有表针，这是一套。现在呢给大家来分享一下它的安装方法，其实呢非常简单，自己学会了以后啊，在家就可以修表了。你看首先我们在拆之前先把这个表换个电池，你看它是不转的，说明它坏了。更换表芯的时候需要把这外壳给它拆开，后面有4条螺丝，把这罩拿掉以后，然后呢拆表芯的时候还需要把前面这个玻璃罩给它拆下来。拆下来玻璃罩以后呢，这个表芯是从前面拆的，然后呢先把表针都给它拿掉以后，然后表芯上面这个螺母用钳子给它拧掉以后，然后这个表芯就掉下来了。然后我们开始安装这个新表芯，把表芯安装的时候呢，也是先从后面放进去以后，然后呢先垫个垫片，再把上面这个螺母给它固定起来，到最后呢用个钳子给它拧紧了，固定好了以后就开始安装表针。先安装时针，时针呢先对准12点的方向，然后呢再安装分针，都是对准12点钟，然后呢再安装秒针。都安装好了以后，然后呢就开始把这个玻璃罩再给它装回去，就这么简单，一个钟表啊就换好了。你看装上电池以后来看一下，没问题是不是？可以正常使用了。这个方法呢非常简单是吧？把它分享给你。手机充电线从这个根部断开了，我们可以用一个瓶盖就可以把它给修复好，而且修复好以后啊也是非常的牢固。这个方法呢操作起来非常简单。你来看，首先呢需要用把电烙铁，如果家里没有电烙铁啊，可以用个铁丝在火上烤一下也可以。然后在这个瓶盖侧面给它先烫出来一个圆孔，是椭圆形的，这个孔呢给它烫的稍微大一些。烫完以后，然后呢把手机充电头往里面塞一下试试，塞不进去，那么把这孔再给它扩大一下，扩完以后再来测试，现在是刚好放进去。然后呢在它的对面再烫一个小细的圆孔，烫完以后，然后把这个圆孔这边用剪刀给它剪开，接下来把这个充电头给它插进去，然后把这个线再卡到这个圆孔里面。接下来呢然后准备一点这个热熔胶，给它打点热熔胶固定一下，不然的话在使用的时候这个线可能会脱落。也可以把热熔胶多打一点，把这个瓶盖都给它完全灌满，灌满胶冷却以后，你看一条数据线就修复好了。在使用的时候啊，中间再也不会折来折去把它给折断了。这个方法呢简单又实用，是不是？把它分享给你。今天我才发现，原来用一根线就可以快速的穿针引线，不管这个针孔有多小，都可以1秒钟把这个线给它穿过去。这个方法呢简单又实用。平时呢我们在穿线的时候啊，就是穿针引线的时候，因为这个线前头毛烘烘的，这样穿的时候啊很不容易穿进去，那怎么办呢？我们就可以用这个方法了。你看，首先呢像家里这种平时这种废线了，或者是一些这样的短线头都可以用，包括这种电器啊，就是这个废旧的电容上面这条线也可以用。你来看操作的时候，首先呢把这线给它对折起来，然后用打火机烤一下，把这外皮都给它剥掉以后，然后呢你看这个里边有很多这样的小细丝，我们只需要用1根就可以了，然后把这一根呢给它修整一下，让它前头有个尖的形状。这样我们再来穿针引线的时候，你来看，因为这个丝比较硬也比较光滑，这样呢一下子就把它穿过去了。然后我们把这条线再穿到这个套里面，这样呢你来看，只需要1秒钟就可以把线穿过来了，是不是？而且这个方法操作简单又好用，把它分享给你。手机充电线破损了怎么办？教你一个最简单好用的修复方法，给它修复完以后非常美观，而且也特别牢固。像这种外皮破损的要及时修复，不然的话等里边断了就报废了。这个修复方法分为2个步骤。第一个步骤呢，首先找一条细线给它对折起来，然后另外一头这样紧密的给它缠绕在这个破损的地方，一圈圈的挨着往下边缠。这是第一步操作。经过第2步操作完之后啊，它会更加的耐用。你看，就这样紧密的一圈圈的把这个破损的地方完全给它覆盖住，然后像中间这个比较细，可以给它再缠回来，给它多缠几圈，给它先做个加粗。缠这个线的作用呢，是给它做一个保护套，让它在使用的时候啊更抗弯折，弯折的次数多了也不容易损坏。
然后把这个缠完以后，把这个线头从这个圈里边再给它穿过来，然后呢把上面这个线头给它拉紧，拉完以后，然后紧接着呢找个剪刀把上下这两个线头都给它剪掉，这是第一步操作。你看这样修复完以后，然后进行第二步，可以找个热缩管，如果没有热缩管的，可以用电工胶带把它缠起来也可以。你看就这样给它修复完以后啊，非常美观，是不是？而且也特别牢固。这个方法呢操作起来简单又好用啊。市面上最近出现了一种假币，就是这种100元的假钞，90%的人都以为是真的。我教大家几招，立马辨别真假钞，不会的一定收藏起来，多看几遍，转发给你身边的朋友看看。第一点，从正面看，真的人民币上毛主席的头像特别清晰，假的就特别模糊，看不清楚。第二点，我们看一下关键点，100元大钞侧面的防伪线，我们横着看它是红色的，斜着看它是金色的，在灯光下可以看到防伪线上有很多100的数字。第三点，衣领上这个位置用手去摸它是有颗粒感的，用纸去擦它会有红色的印记。第四点，我们看一下中间这个100的数字，砧板在灯光下会闪闪的发光，仔细看100上有一条金色的横线，随着灯光的移动颜色也会跟着变化。这种技术假币是做不出来的，假币没有这个横线。第五点，左下角这个红色的图案背面也有一个，在灯光的照射下会出来一个100的数字。第六点就是上下这2个半圆的图案，你给它折过来拼接在一起就是一个完整的图案，左右两侧也各有一个半圆，把它折过来也可以拼接成一个完整的圆，只要能拼接在一起就是真的。你还有什么鉴别人民币的好方法？一起交流学习吧。膨胀螺丝安装错位置了，想要把它拔出来，拔不出来怎么办呢？很多人呢就是用角磨机把它给切了，但是呢假如还需要用这个位置，那怎么办呢？给大家分享一个好用的方法啊！不管这个膨胀螺丝它固定的有多紧，都可以把它拆下来。首先先把螺帽去下来以后，不能这样直接拔，这样直接拔的话是拔不下来的。我们可以找个钳子或者锤子，左右上下给它敲一敲，然后再往里敲一敲，往外给它拔一拔。拔的目的呢，并不是说想要把它给拔出来，而是想要把里边这个套管给它先弄松，然后你来看，这样给它拔，左敲敲右敲敲，给它拔完以后呢，然后用尖头的钳子夹住里边的套管，往外拔一拔，但是呢还拔不出来。这个时候呢，可以夹住它以后，然后呢一边夹住它，一边往里边砸这个胀丝，这样呢再来夹住这个套管的时候，使劲往外拔，就可以很轻松的把它给拔出来了。你看怎么样呢？这个方法非常实用，是不是？而且这个膨胀螺丝拔出来以后，还能接着2次再利用。电线根部断了怎么办呢？今天教你一招完美修复，修复完以后啊，和原来新的是一模一样的，不仅美观，而且也非常牢固。你看这2股线断了一股，另外一股也马上要断了，因为在根部断的。像这种方法呢，我们在给它处理的时候啊，首先我们用剪刀先把它给分开，先剪开以后，然后呢把这条线给它再剥掉这个外皮，这个呢要剥得长一些，然后把这2条线分别再给它剥出线头，接着再把上面这个保护套给它剪下来，把里边的线给它都抽出来，然后呢把里边这个线皮也给它抽出来。拔不出来，像这种拔不出来的，我们可以用个电钻从中间给它钻个孔，钻完以后，然后呢把这条线再给它穿回去。为了让它更牢固一些，我们可以在这个上面滴掉5两的胶水，然后呢把这2个线头给它再焊上。如果没有电烙铁，可以直接把这2条线接起来也可以。你看就这样把它接好了以后，你看这效果其实和新的一模一样，是不是？而且非常美观，它也非常牢固。怎么样呢？这方法非常好用，是吧？原来把磁铁粘在锤子上面，它居然还有这么大的妙用，使用的时候真的太方便了。你来看，这就是一块普通的磁铁，平时我们在钉钉子的时候，这样呢一不小心很容易就把锤子砸到手上面了，非常危险。那么我们就可以借助这一块磁铁的力量，再也不会砸到手上了。你来看，我们首先用胶带先把这磁铁固定在这个锤子上面，然后这样我们再来放这个钉子的时候，你看它有磁性了，就可以把这钉子给它吸起来，这样我们在钉的时候就不用手抓着钉子了，非常方便，是不是？再也不会砸到手了。再来演示一下，你看只需要放到锤头上面，轻轻往下一砸，就可以把钉子给它钉上。这是它的第一个妙用。它的另外一个妙用呢，就是我们把这个磁铁给它放在手柄上面，然后呢用胶带给它固定起来。看一下第二个妙用其实用的时候也是非常的方便。固定好以后，我们把这些钉子都给它系在这个手柄上面，这样呢我们在使用的时候就非常方便了，拿一个钉一个，比放在口袋里面方便的多了。这2个方法特别实用，是吧？
10个人有9个人都不会给电动车充电。夏天和冬天的充电方法是不一样的。现在是炎热的夏天，如果你还在用冬天的充电方法来给电动车充电，不但起不到保护电瓶的作用，反而会对电瓶造成很大的伤害，急剧缩短电瓶的使用寿命。那么如何正确给电瓶充电呢？第一，车子骑回来以后，千万不要马上给它充电，因为夏天的温度环境比较高，在骑行的时候，电瓶本身放电就是发热工作的过程，而回来以后立马给电瓶充电，又会持续的发热，这样我们的电瓶就会导致失水的情况发生，同时还会造成电瓶内部铅板的硫化。一旦硫化现象严重到一定的程度，那么你的电瓶就离换新的不远了。正确的方法是，应该把车骑行回来之后放置1个小时，等电瓶冷却了以后再给它进行充电，这样会对电瓶起到保护作用，能够让我们的电池更耐用。第二就是千万不要把车子骑到完全没电了，这样做也会对电瓶内部的极板造成很大的损害。如果总是亏电以后再充电，那么就会急剧缩短电瓶的使用寿命。正确的做法应该是等电瓶的电量剩到20%的时候再进行充电为最佳。平时多注意保养和维护，这样我们的电瓶才能多用几年。家里的马桶上水不停，进水一直滋滋响，每个月水费流出去好几百，将近1分钟解决。滋滋响分为2种情况，第一种，先看一下水位的高度，如果水位高度高于溢水孔，那就说明是这个进水阀的问题。关闭脚阀以后，用螺丝刀撬开顶部的装饰盖，把里边这个插销给它拔下来，放好了，不要把它弄丢了。然后把上面这个压盖逆时针旋转，把它拆下来。这上面有一个黑色的密封垫圈，把它拆下来，然后把它放到水里面清洗干净，正反面以及这个压盖都清洗干净以后，然后找一个小的针，把这个压盖顶部上面这个泄压小孔给它疏通一下，然后再给它安装回去。出现这种问题，一般都是自来水管道里面的小细沙颗粒垫住密封胶圈，关闭不严引起的。第二种情况就是，如果水位线比进水阀浮筒上这个边缘的水位还要低，那就说明是排水阀的问题。左右旋转，把排水阀上半部分给它拆下来，然后把底部这个密封圈也给它拆下来。你看这个上面有很多细小的沙粒，把它都清理干净了以后，把这个底部也给它清理干净，然后再把水箱里面这个出水口里边这个座也给它清理干净以后，然后再把排水阀安装上就修好了。你学会了吗？真的太不可思议了！原来借助一条绳子的力量就可以快速的给这个口袋打个结。这个方法呢，很多人都不知道。平时呢，我们在给口袋打结的时候，因为前头这一节比较短，想要打结那根本没有办法打，不管怎么打结呢都打不住。那怎么办呢？其实啊，我们就可以用这个方法。你看，首先我们把这个口袋放在绳子上面，然后呢抓住这个口袋，这样给它转几圈，让它前头呢转成麻花形状，然后呢用手抓住绳子这一头，从这个口袋口下边绕过来，这样绕过来以后，然后呢把这个给它套在口袋口上面，就这样把它套进去了以后，然后呢一只手抓住这个口袋，另外一只手抓住这个绳子，然后使劲拉这个绳子，把这绳子给它拉直。只要拉直以后呢，这个口袋上面这个结就打好了。你看拉直了以后，然后呢把这个口袋呢用力把它给拔下来，你看这样一拔就掉下来了，是不是？当它掉下来的时候啊，这口袋就打好结了。你看一滴水也不漏。这个方法呢简单又实用，是不是？剪刀钝了不用磨，用一根废旧的锯条，只需要1分钟就可以立马让它变得锋利如新。很多人呢不会磨剪刀，就不要乱磨了，乱磨完以后啊，就把这个剪刀给磨报废了。先看这个剪刀，你来看，我们先来测试一下剪这个纸，你看根本啊把它剪不了，剪不断，是吧？像这种情况呢，我们用个锯条给它1分钟就可以解决问题。首先呢，我们用这个锯条，用这个平面这一部分，然后呢在这个上面给它抹点牙膏，这个牙膏啊可以起到一个研磨的作用。你看抹点牙膏了以后，然后接下来我们来处理这个剪刀。处理的时候呢，你看这个剪刀这边有个大的斜面，这边有个小的斜面，我们就用这个来刮它，这样不停的刮。像这种剪刀呢，如果非常钝了，只需要呢给它刮个40下50下就可以了。我们看把这边给它刮完了以后，然后我们把这边再来刮一下，两侧都是按照同样的方法，这样刮完以后呢，这个剪刀就会变得非常的锋利。好，现在呢已经差不多50下了，我们把上面这个给它清理干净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方法呢，操作起来非常的简单又方便。你来看，再来测试这个纸，你看非常的锋利，是不是？这个方法非常好用，是吧？把它分享给你。喝完的饮料瓶不要扔，
用剪刀把它剪开，放在厨房这样用，它的价值立马翻倍。邻居们看到以后啊，都抢着用。你看，先把这个瓶口给它剪下来以后，然后呢，用烙铁在周围给它烫出这样的小圆孔，烫的越多效果越好，可以多烫一些。然后把这些烫完以后，把这个瓶盖再给它拧下来，在瓶盖中间的位置再烫一个稍微大点的孔，然后在周围烫出来4个稍微小一点的圆孔。把这个孔给它烫完了以后，然后啊，再找来一个螺丝，把它拧在中间这个孔上面，再拧个螺丝帽，给它拧牢固了以后，然后呢，把这个瓶盖再给它拧回去，然后呢，再用烙铁在这个上面给它烫出一个小孔出来，用钥匙环给它再套在上面，这样呢就做好了。把它放在厨房洗菜盆下水口上面，你看大小正合适，然后上面也是平的。上面这个螺丝啊，可以起到一个不让它飘起来的作用，一个非常好用的洗菜盆过滤网就做好了。邻居们看到以后啊，都抢着用。注意看，3根硬电线这样直接接起来是错误的接线方法，这样接好以后容易虚接发热，非常危险。教大家一个正确的接线方法。首先呢，把这个线头先给它剪掉，然后给它重新拨出线头。拨的时候呢，一定要注意啊，像这条蓝色的线，一定要给它拨的稍微长一些。然后呢，拨完以后再拨这条黄色的线，这黄色的线啊，给它拨的稍微短一点就可以了，让它呢就是1条短2条长，把这个短的放在2条长的中间，然后呢用老虎钳把它给夹住，然后把两侧的这2条线分别给它掰开，掰个90度的角，然后呢这样紧密的把它缠绕在中间的这个短的线上面，一圈圈的把它缠完以后啊，这种接线方法是最牢固的，因为它里面接触面积大，所以呢在使用的时候就非常安全。把两头这个剩余的部分给它修整一下，然后呢把中间这个长的给它做一个回折，这种接线方法牢固可靠，它不会虚接发热。吃完药的外壳不要扔，用打火机烤一烤，粘在透明胶带上面，它的使用价值立马翻倍。如果扔掉的话，那就太可惜了。你来看，先把药壳上面这个锡箔纸给它撕下来一块，然后用打火机烤一下，烤成金黄色以后，然后它就有一个导通的功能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用一把剪刀剪下来一块，不需要太大，只需要这么多就可以了。然后再剪下来一块透明胶带，把它粘在透明胶带上面。这样粘好了以后，用它可以做什么呢？你来看，平时像家里的 LED 灯坏了，或者是灯泡坏了，我们用它来修灯，非常的方便又好用。你看，把它拧上去后啊，这个灯不亮，说明这是一个坏灯。我们把这个灯罩给它先抠开，来看一下，像这种坏灯啊，一般都是上面的小灯珠坏了。只要发现上面的小灯珠有小黑点儿，就说明是它的问题。你看这个有小黑点儿，先来确定一下，看一下是不是这个灯珠坏了，可以找个硬线，这样短接一下。你看，只要短接一起，这个灯亮了，就说明是它坏了。然后呢，把这个灯先给它拧下来，再找个东西把这坏的灯珠给它抠下来，然后把这个药壳上面这个锡箔纸给它粘在这个坏的灯珠上面，怎么样呢？一个灯就修好了。这个方法呢，非常的简单又实用吧。今天又去废品站收到一个宝贝，老板说这个是一个电蚊拍里边使用的，他说用它呢可以抓老鼠用，他这个站里面啊就这一个，他不舍得卖我，所以啊到最后还是让我给弄回来了。看这上面是有4条线，测试一下看一下这个威力怎么样，到底啊能不能抓住老鼠。这个上面的4条线，前面是2条颜色一样的，后边是2个颜色不一样。这是个塑料的外壳，这一节是空的，这边是这样的。测试一下啊，看一下怎么样这个效果。如果可以的话，那抓老鼠啊那就太方便了。先把这2条线给它先拧一下，让它大概离这么距离就行了。然后这边呢可以找一个电池来测试一下，看一下效果怎么样。哟，看来挺猛啊，电蚊子没有想到挺猛。改天呢找个老鼠测试一下，看一下到底能不能抓住。没有想到啊，废品站里面它也有宝贝。角膜机的切割片很多人都安装反了，这样容易出现诈骗崩片，非常危险。就是因为很多人安装方法不对，所以呢才会出现很多伤人事件。把这个切割片给拆下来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2面是不一样的，一面是带商标，另外一侧是没有，而另外一面呢还有一个这样的铁片，这一面没有。有铁片的这个呢，它叫做安全铁片。你看上面有4个卡扣，它是固定在这个切割片上面的。再来看这个压帽，中间是凹下去的。当我们把这个切割片如果安装的时候，假如铁片朝下的时候，这样安装，你看这个轴上面，在这个边这一块是向上凸起的。
而这个是凹下去的。把它给拧紧了以后呢，使用的时候啊，切割片阻力越来越大，它这个丝呢就拧得越紧，越往下压，越压呢，你来看，因为这边它是空的，所以下边这个往上凸起的这个就容易把它给顶上去，顶上去以后，这个边啊，铁片这个边上就容易出现开裂，所以说这种情况就容易出现炸片、崩片，非常危险。那么正确的方法呢，我们应该把这个铁片朝上的时候，我们再来拧这个螺丝的时候啊，正好是上面凸起的这部分卡到这个铁条上面。所以说这样把它拧紧以后，不管怎么用，它都不会炸片崩片，而且呢，在拆这个螺丝的时候啊，也非常容易。这个呢才是正确的安装切割片的方法。难怪手机的电池越来越不耐用，原来是我们充电的方式都充错了。现在的智能手机已经普及大众，所以大家都很依赖手机，出门在外什么都可以不带，但是手机不能不带。如果手机一旦没电，那就会有很大的影响。很多人都有过电量焦虑的烦恼，并且有些朋友的手机续航能力已经很弱了，所以平时充电的习惯会影响到手机电池的寿命。如果经常使用不良习惯充电，手机电池会很快就会不耐用，甚至还会造成一些安全隐患。所以关于充电的方式，我们一定要多注意。现在就带大家一起来了解一下。当手机没电以后，很多人都是这样给手机充电的，先插上手机充电线，再去插充电头。其实这种做法是错误的。当我们手机先连接上充电线，再去插充电器插头的时候，这个时候就会产生电涌，电涌会对我们的手机电池造成一定的损害。所以正确的方法应该是这样的，先把手机充电器先插在电源上面，然后再来插手机，这样才是正确的。当我们的手机充满电之后，也应该先拔掉手机，再拔掉充电器，这样才是正确的充电方法。